2019台湾灯会在屏东大获好评，原本该由彰化接手明年灯会，却拱手让给台中。短短的一年的时间，我们怕有所闪失，所以我们这次先推掉。县长王惠美强调，真的是时间不够。我们这次是突然在十月底的时候接到观光局说要给我们彰化县办，那我们过去县政府一直没有心理准备。王惠美果然没心理准备，连时间点都讲错。去年十月底自己都还没选上，怎么谈弃权？是12月25号交通部观光局发文征询，今年1月3号县府收到，8号回文拒绝，网路对他又是酸又是骂。王惠美停办明年灯会被骂翻，她怪中央只给她一年筹办太短。可是惠美，你知道这次屏东灯会潘孟安也只用一年筹办吗？放弃2020台湾灯会真是先知，彰化县长超级英明，通通不做就通通不会错。啊，把这个机会拱手让人，我觉得太可惜了。是能办是最好，问题是根本我们不能左右他。就连前县长魏明谷也在脸书发心碎文，任内争取2020台湾灯会在彰化县举办，是希望提升能见度以及带来观光商机，却变成台中，心里五味杂陈。其他的县市啊，能我们彰化县也能，很遗憾啊。就是一样是负债县市，别人就敢做，为的是让人看得见，人进来，钱也进来。这回屏东灯会带来137亿商机，2017年台北市大运衍生商机也有150亿，2009年高雄市大运观光商机超过20亿。若是中央愿意这个全额来补助的话，我们当然很乐意来办理啊。这句话怎么好像在哪听过？同样是蓝营执政县市，台中市长卢秀燕强调全力支持山手线，但前提是中央要全额买单。难不成蓝营执政都有志一同，中央不给钱就什么都不做？三立新闻许淑薇、温千源彰化报道。